来吃喜来登大饭店下午茶。走喽，我们进去喽。现在甜点区比较没什么人，先来看一下甜点区吧。还有这个布丁，然后小蛋糕，看起来很好吃的，不知道是什么。还有娘惹糕、黑糖糕、戚风蛋糕，还有芋头蛋糕、芋头椰奶糕，还有红豆糕。哇，这有杨枝甘露哎。杨枝甘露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哇，好像很好喝哎。还有夏季的水果，红莱、芭乐，还有咖啡机，有饮料哦，哇，黑松沙士哎，这种罐装的，还有气泡水，哇，杯子都冰哦，冰过哎，来喝个。柳橙汁，然后这边还有贩卖机耶，不用投钱。这是荔枝乌龙茶，然后这个是芦荟汁，来喝一罐蜜汁乌龙茶好了。看一下，啊，哎，好像很好喝耶。这边还有蛋挞，好可爱哦，好迷你的蛋挞哦。这是柠檬果酱面包，每日精选面包，还有法式可丽饼，甜点蛮多的。哇，这是什么双色巧克力喷泉？哇！高级的感觉哦，这个喷泉很高级耶，还有马卡龙、巧克力蛋糕，哇，这个可颂松饼，好可爱哦，炉烤牛脯肉。季节时蔬，综合炸物，来个炸鸡翅吧。牛肉丸，蘑菇浓汤，这是什么姜黄饭啊？印度咖喱鸡，哦，印度咖喱鸡好像可以哦。还有咖喱牛，咖喱牛也来一下。椒麻鸡，丝瓜炒蛋，宫保牛，高丽菜，高丽酸菜烧鱼头，哇，还有这个哎，奶黄包，它没有写流沙。芋泥包、烧麦，还有鸭肉米粉汤、鸡蛋瘦肉粥，还有这个鱼丸海菜汤、鸭翅，还有黄皮鸡、凉拌小菜。好了，太多东西了，赶快先回去啦。好喽，开吃喽！哇，刚刚太多菜色了，不好怎么吃。来喝一下它的浓汤。
一个很浓的酱油，反正浓汤蛮好喝的，有点像麦片粥吗？麦片粥的玉米浓汤，我都忘记什么叫什么。有点吗？有点蛮厚实的。来喝一下荔枝乌龙茶，干杯。这荔枝乌龙茶没什么乌龙味，就是荔枝的水果茶。炸鸡翅，我也讲出来菜的名称，炸鸡翅。它鸡翅还蛮酥的，讲讲看起来很肥的螃蟹。我们来看一下寿司区，它这边有综合寿司，有这个海鲜冻饭，好可爱哦，小碗哦，来一个。然后这个豆皮寿司。然后隔壁这边就是生鱼片区啦，有调味鲭鱼，还有鲷鱼，还有鲑鱼。请问有炙烧吗？没有炙烧。没有炙烧。好，谢谢。然后这边是冷盘区。然后还有续蟹，还有三点蟹，然后还有腌凤螺。吃一下腌凤螺，哇，它腌的感觉入味，好 Q 弹啊，不错不错，我这个还蛮 OK 的、啊。再来吃第二颗，锵锵，我们换海鲜冻饭吧。海鲜冻饭有那个一粒粒是什么？是不是觉得很熟悉，可是叫不出名字来？对，反正它就是海鲜冻饭，小小碗的，大概一口就没了。介绍这个我最爱吃的熏鲑鱼，这很好吃哦。姜姜冰镇虾，OK 哦，蛮 Q 弹的。手套鸡，咻，啾啾。这边是生菜区啊，有各式的。生菜、青椒、番茄、豆苗、千岛酱、凯撒酱、胡麻酱，这些让你去做调味哦。夹一点点青菜回去吃。摸风冷肉盘，来夹个一片试试看。然后另外一边也是有这个各式的沙拉，这个是鸡肉沙拉，这个是牛肉沙拉，还有番茄起司盘。哇塞，这个我没看过呢。这是猪蹄筋沙拉，来试试看。还有这个牛肉沙拉，哇，牛肉很多哎。这次来喝个蜜桃果醋，果醋应该我不知道喝得惯喝不惯，喝喝看吧。第三轮是蔬菜类。来吃一下它的牛肉沙拉吧，哇，好甜，猪蹄筋沙拉，这个猪蹄筋还蛮好吃的 ，QQ 的，起司黄瓜沙拉，那白白的起司，那个忘记叫什么肉。火腿肉，火腿肉，反正就是冷盘类的。
嗯，好吃。我们来喝一下它的果醋吧，也还蛮好喝的。哇，它果醋还蛮好喝的。哦，这好喝。OK OK， 这我喜欢。我们去第四轮找东西吃吧。可以顺便拿一个吗？可以啊。谢谢你哦。哎，终于没有人排队喽。可以拍你切的样子吗？没关系。还需要再来一点吗？好啊，你用，谢谢。哇，看起来好 juicy 哦，很好吃的样子。我们来吃一下松露意大利面吧。清蒸鱿鱼，来吃几片鱿鱼吧。不够，我去喽。回来喽，第四轮开车。我刚刚那个牛肤肉好抢戏哦，它切下去那个油一直溢出来。你有看它当场切哦？哦。虽然有点肥肥的，可是好好吃哦。嗯，好嫩哦，哇，这真的不是我浮夸，它真的很好吃哎。牛肤肉的话，应该是男生会比较喜欢的，女生可能会觉得有点肥。它的松露意大利面也蛮好吃的，清蒸鱿鱼，嗯，好吃，很 Q 弹的鱿鱼，它蛋挞看起来好可爱哦，小小颗的。来咬咬看，它吃起来有一点点像肯德基的蛋挞，是好吃的啦。可是就是因为它的皮有点厚。哇，今天上去喽！我们吃饭的地方刚好在这个饭店的中间广场，来喝喝看它的杨枝甘露吧。好，不然两口，两勺，来点椒麻鸡吧，还有宫保鱼柳，肉食区的就这一排吧，然后还有这个澎湖海鲜饼，来吃一个看看澎湖的哦。走了，回去喽，回去喽。他没有写流沙，所以应该就不是了。哦，这是一般的奶黄包，先来吃一下杨枝甘露。嗯，还有葡萄柚的那个。肉哎，嗯，好吃。椒麻鸡，江江，来介绍一下澎湖的海鲜饼。哦，海鲜煎饼，那看起来像甜不辣。那我们形容，里面有小鱼干，还有一些吃不出来的味道。做成的煎饼，再来拿一下蛋挞，这是焦糖布丁啊，好可爱哦。我们来一个黑糖糕好了，可丽饼刚烤好的，我们来吃它的可丽饼吧，感觉很脆。有点像很薄的鸡蛋糕，我们来吃一下焦糖布丁，它排很多哎，应该是值得期待吧，不然排那么多干嘛？哦，它的焦糖吃起来有点微微的甜，又有一点微微的苦，口味还不错。来个肥仔快乐水干杯吧，啊，
黑糖糕看起来就是干干的，非常干的感觉。吃一下，哦，真的很干。最后的最后，就用蛋挞来向喜来登致敬吧。肚子太饱了，没有办法来吃巧克力温泉了。哇，这个巧克力温泉真的是有点漂亮啊。好了，吃饱了，各位拜拜啦。